好，所以其实，在锁点的时候呢，其实它端点有时候没锁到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情形。OK， 好，从端点过来这个焦点。OK， 好，那这边也是一样。你们要做的话，自己看如果说你上次做的档案还在的话，这边你不需要重做，因为等一下我只要跟你介绍2个指令而已哈。OK， 好，这边旋转。那你如果没有要重做，也可以啦，反正就看得到了。好，焦点的话，这个跟这个。好 ，OK， 好，这样子。好，那这个好，那是不要的。OK， 好，这边，连接平面把它补起来哈。好，那这样子，好 ，OK， 那来，你快把它转一转。好，最后一个，好，下一个。好，在这边啊。好 ，OK， 好，那这个是我们之前做的，好，之前做的，好，在这一个。那我要用这一个，这个本来是22这一个，等一下把它叫出来，本来是22个这个图形，20枚。好，现在把它换成35这个，你注意看一看，35。那22跟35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你看这个三角形，其实它就是刚刚22平，如果是平的话就是22那一个，那问题它这一块，各位你看一看，这三角形一定用那个平，这个三角形中间线下去一个锥形的，一个是锥形的东西。那这边我们要用一个功能，来看一下，我再开一个新的档案介绍一下，OK， 好，那我现在要用把某这个动作来做一个动作，来看一下，那这边也是一样，这曲线这边先画一个五边形好了，画一个五边形，那边长呢任意好 ，OK， 好，先把它丢在这边。那这样很简单，我要用一个长出的动作，长出。一般我们在长出的时候拉伸，一般我们在做拉伸的时候，给你看一看，你拉伸上来是这样的东西，比如说这个高度好了，这样一个高度，一般拉伸我们会这样子拉，那有时候我们在设计的时候，有时候这个比如说在设计模具，或者是你要换零件的时候需要容易脱模的话，通常我们会去做把模处理，那这把模所有的实体特征都会有，实体特征比如说我把2度不是很明显，把5度好了，你做5度的把模，那上去它不是斜斜的，上来斜斜，那当然有些人在
零件在设计的时候，它可能就会考虑到透模拟，它可能会去做。如果没有的话，在拆模具的时候也是要去拆哈。那你看晶体呢，有比较浅的，也许1度哈，深一点可能会比较大一点，可能2度，啊1度半2度，有的甚至到3度把膜，那这样子，对吧？好，那这把膜的话，它能够做什么？等一下来做一个变化，哦，这边再补一个东西进来，好，这边曲线往这边补一下好了哈。那这5边形我是定位哈，我要是这一个五角形哈，好，里面的五角形 ，OK。那这五角形在长出的时候，你可以看一下，好，大声。好，不要这么翻到，我一条一条来选，好，一条一条来选。那这选的话也不是整条，好，我要焦点，我只要中间这一块，好，所以我把这打开，好，所以你看我只选到这一块，好，这一块，好，那当然，好，这长出的时候呢，好，你选到封闭的时候，它长出来那就是封闭的东西，好，封闭的东西，好 ，OK。那我刚才有介绍过，好，把膜，好，5度。啊，6度，啊7度，啊都不够看了，60度，啊确定 ，OK， 啊就会出现这样的东西，好，那这个是用把膜完成的，好 ，OK， 好，所以等一下我们可以利用类似这样的东西，哈，啊类似这样的东西，那这个长出来的还有体，哈，其实它长出来是一个实体的东西啦，可是我要想把壳吸出来。那当然，你可以用吸出面的功能把这些面吸出来，那其实有点辛苦啦，有点辛苦。我在长出的时候，长出的时候，一般以 UG 来讲的话，你去看一看，长出的时候，你今天选的线条如果没有封闭，所以你看看它出来就是曲面的片体，曲面它加了片体，不叫曲面，它讲片体，好，那你看一看，当你如果是封闭，线段没有断掉的话，它就是自动是实体的东西 ，OK。那 UG 在这边画的时候是这个样子，那上来我们可以设定，我通通要曲面的，我不要出现实体的东西，即使封闭的话，我不要给它是实体的东西，那怎么办呢？来这边，第一个按钮下去，有一个喜好设定有没有？喜好设定。那这个在做建模的时候，建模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去选择你的题的类型，通通不要去做实体。当你勾选实体的时候，就会是我讲的，你的线条封闭的话，出来它实体；如果没有封闭，它是片体。好，那我不管它封不封闭，我通通只要片体的东西，片体就是一块面的，我通通是片体的东西。OK， 那这时候呢，你去拉伸，不管封闭，或者是没有封闭的话，你选到不管封闭还是没有封闭，它通通会是一个片体的，它形成的，长出的是片体的。那等一下我就是要这个，来，一样，这个这个把我看一看60度。OK， 好，那你看看，它只有一个壳而已，长出来它就是一个壳，它不会是一个实体的东西，不会是一个实体的东西。那这是五角形啊，五角形，那三角形也是一样，等一下我们就用三角形了 ，OK， 来切换一下，切回来这一个，好，那等一下我要利用这个三角形，去做这一个凹下去的，刚刚看凹下去的东西，就三角形的东西。那现在还有一个问题，这些面我通通不要了，因为这些面，这个我们刚刚有看到，它这边是凹下去的嘛，这个三角形耐得铁，这边也买三角形的话，这耐得铁，凹下去的，好，所以这个没有通通不要了。可是你删掉的话，你这个线就这边就看不到了啦，我这个线还要留下来，留下来，那怎么办呢？归到曲线里面去，到曲线里面去 ，OK， 这边有一个截取曲线的功能。OK， 那这在 UG 来讲的话，它可以在从实体上面、从面上面可以截取线条，从实体上面它甚至可以截取面，把面直接截取出来，那这边曲线这边我们截取曲线，然后边曲线，所以边曲线就是边边的地方，我把这线截取出来，不需要再重画了，因为刚刚我们是用面去做复制的动作，那这线截取出来干什么呢？因为截取出来我才知道它的位置在哪边啊。不然你把这些面删掉之后呢，这个根本就不见了。首先把这个线，给它截取出来。OK， 那截取出来之后呢，它只是一个线架构，那曲面基本上可不可以删，我想试试看，如果不能删就把它隐藏。那所谓可不可以删，我就不晓得它有没有翻脸。一般截取曲线是没有翻脸的啦。其实一般截取曲线是没有翻脸，它是无参数的，所以再讲
删掉应该不至为主导问题才对哈。这样听听看 ，OK。好，所以你留下来只是这个可的线而已。只留下来只是这个可的线。OK。那这三角形呢，我们先看上下的好了。因为这边等一下比较好牵涉过来这边一个，来，我们直接做大声很简单，大声生产动作那还是单调曲线OK。好，好 ，OK， 那往下拉往下拉。那最重要的这边拔毛，那拔毛你看几度你自己看着办这个角度越小，它越长角度越小越长先试60度看一看OK。角度越大的话，它深度越浅所以你看一看这边来三角形。好，那我目前设60度，那你可以再大一点70度。把70，反正角度越大越斜圈越短，如线的点70度就这样子。OK。那这每一边呢当然这边就不要再画4块的话直接就做旋转复制过来就可以了。旋转复制，那移动跟旋转在这边。OK。然后圆点一定要动一下圆点圆点是在这个地方。好，要关掉，让它不会动。OK。复制原先的4个。然后旋转方向扫一下，旋转方向这边这一个72度。好，还有好，那上面这边就完成了，有没有？上面这一块。好，那底部呢？底部我们这只是把它布置过来那因为布置过来，你做近色要找中间面到底有点麻烦算了我就直接把它解释用变换就好了因为现在变换里面3.0核是很好用的点1你空间定位我一直在讲，就3个点这边还是用短点。那在点选的你注意一下这边1、2、3这3个点。那这3个点对应下面是这3个点嘛可是呢，对应的位置对下来这3个点你这边你如果顺时针，这边就给它逆时针，因为它一个顺时针，一个逆时针盖过去才会相反才会反过来，不然的话会同一个方向。OK。好，那中间这个地方呢2个一组，2个一组了它中间还是有5个那2两一组。那一样我们简单把这个三角形把它移过来就可以了，点1横3.1横1、2、3。那三角形很简单，3个点就是3个点这没什么好讲的，3个点对3个点复制。OK。好，那再来一次这个那这一块3.1横。OK。1、2、3OK。因为这边三角形不是这边。3个点对3个点，错了。复制。那昨天我们讲2两一组2个2个一组，你只要2个画2个就好了那其他位置呢，一样你去做移动复制移动复制圆点呢动一下，点一下然后点到记得关掉记得关掉。然后旋转方向呢这边点一下72度，一样复制4个决定OK。然后最后完成是这样的东西。那当然这里面呢还是壳而已因为你这边曲面一块一块一块的面，这还是壳这还是壳，所以一样我们先给各位看一看你切开的时候呢，它还是只有空心的壳而已空心的壳有没有？来点空心的把它关掉。那一样你这边特征作业你要变实体的话，你还是必须做缝合缝合动作。那通常缝合的话，你可以选一个基础面以这当基础OK。那其他的呢，你把它选起来或者直接套起来基础面它不会变颜色确定。那缝合起来照理讲照理讲的话，你这边切开的话为什么还不是那个？那这东西你要特别注意如果这样子，那通常有几个情形你缝合完它如果不是实体的话，特别注意第一个它有间隙
有间隙。第二个，你的面有重叠，面有重叠哈。OK， 注意看，它面一定有重叠的。OK， 那面重叠的话，其实就往上哈，就刚刚在布置的时候重叠到。来说一句，这一个OK， 这边有重叠到，但是我不晓得是哪一块不想抄把第二一块出来缝就可以了。这照理讲，如果不对了，来，这为什么缝起来的话，它还不是实体的东西？这样会做这种事情。就我讲的，你如果说缝起来它还不是实体，就是面有破掉，要不然的话就是两个面叠在一起。那为什么我刚刚缝不起来？其实你看一看，其实我们刚刚去动的这个东西键盘这边，你不管怎么缝起来的话，它还是遍体。所以你实体一定要缝起来。如果实体是真实实体，它就会实体；如果遍体，它还是会遍体的。所以这边我刚刚已经强迫它做出来是遍体的东西所以这边你要切回来。你还是要切回来，不然你根本不晓得。来，再试一次。好 ，OK， 好吧，检查一下检查一下。那你们就有厚度了。所以刚刚开关那个地方呢，记得切换回来，切换回来 ，OK。那切掉一半，先切掉这一半，中间这边还蛮好看的大概这样子。好 ，OK。那这很简单，就是之前延伸出来